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新动力六百国际台，把历史融入日常，马里带你轻松说历史。今天是12月11日，星期五，让我们看看历史上的今天又有什么故事发生吧。提起托福考试啊，我真的是一把鼻涕一把泪，不仅要连夜学习，连当时一整年的压岁钱呢都用来报名托福考试了。但是托福实际上已经成为了每一个北美学子的留学标准配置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说说托福吧。1981年12月11日，中国首次举办托福考试，而首场托福考试的举办地点呢，就在首都北京。从那个时候开始啊，这个专门用于北美留学生语言考核的考试呢，成了高校大学生的热门。至此之后啊，留学浪潮也逐渐兴起，托福考试的考点呢也越来越多。如今在中国，托福考试的考点已经有123个了，一共呢涵盖了19个城市。茶余饭后去谈历史，锁定新动力六百国际台，世界触手可及。